让我们一起来诵开经偈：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阿弥陀佛。好，诸位菩萨早安。这一次是我第一次哦，在东出禅寺用线上的方式来跟大家分享佛法。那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内容呢，称为生活中的法机。那大家看到这个主题名称哈，就会觉得说，哎，怎么法师不是选一部经啊，或是一部论啊，来跟大家分享啊？那我来跟大家稍微说明一下。好，那我来告诉大家，这为什么跟大家分享这个主题哈？那我自己在道场这么多年了，我发现有很多菩萨哈，进到道场也很长的时间了。那上了各式各样的佛学课程啊、讲座，那也打了不少的禅期啊。那听也听了各家名师的开示，观念上呢是有了。那但是生活的落实上，总感觉好像不是那么的留意，也就是也少了一点什么东西哈。于是呢，就产生了，就是懂了很多，但是呢，个人的行为上面呢，似乎没有太大的改变。那或是说，有些人会感到，哎，怎么休闲上好像不是那么的得力哈？那听了好多，怎么不知道怎么用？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怎么会是这样子呢？以我个人呢，对于这些现象的观察，我发现菩萨们大部分都会把修行跟生活切开两个部分来看，他就不是把生活跟修行是扣在一起，所以菩萨们呢，就会常常很努力的把假期啊挤在一起。哦，然后去安排一个比较长时间的精进共修，然后所以呢，一旦呢离开了修行的场合之后，我们可以很明显的发现哦，一下子就打回原形。那我看到最明显的哦，就是禅期啊，我们一解期啊，你就可以听到外面哦非常开心的讲话声音。但是呢，这个讲话声音啊，可不是来自禅期的喜悦，那是什么呢？是说，哦，忍了7天了，终于可以讲话了，哦，很明显了哈。好，那我们大家来想想看哈，我们到底是平常在家里面的时间多，还是刻意去参加精进共修的时间比较多呢？很明显的是，我们在家里面的时间比较多。那你应该不难来想象我们应该把修行的重点应该放在哪里？是应该放在生活的落实上，对不对？好，那如果说我们把修行比喻成烧开水来看好了平常的用功在家的用功就像是用文火，那个文火烧开水就慢慢的加。那这个文火要加的要有恒心又有毅力，还有耐力，才能保持这个水的温度。那大家有没有想过如果我们同时可以注意到我们烧水的时候旁边周遭的环境能够让它避免降温。比如说像这外面天气这么冷，如果我们把窗户关起来，那水是不是会比较容易保持温度？就是避免降温的这个因素，或是说呢，我们也可以注意有哪一些可以提高这个水的温度这些因素。那我们如果都能够注意到的话呢，是不是就可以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是吧？好。那所以呢，我今天呢，为什么选这个主题就是想要呢，告诉大家该如何在生活中利用这一些小地方，
的修行，来帮助啊我们提升修行的温度，或是那个减少我们修行降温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呢？啊，一个生活法机。所以今天我选这个题目是要来帮助大家来看怎么样在修行上面能够让得力，能够加分的哈。好，那我们首先呢，就从禅期的两个生活小细节来谈起。那我们来先来谈一谈哦，环境跟修行之间的关系啊。我们大家参加禅期的时候哈、啊，你会发现总护法师哦，他不时的都会提醒禅众们哦，请随时啊，将自己的生活道场啊，这菩提道场啊，整理干净，对不对？但是呢，你会发现哦，当我们把这个禅期结束之后呢，我们就把这个提醒留在禅堂里面了，没有将禅堂里面的静教延伸到我们的日常生活里面，是不是？禅堂是禅堂，我家是我家，所以呢，禅堂干干净净、整整齐齐，回到家呢，那可不就是这样了？那是不是分成两块了？修行跟生活就是分成两块，很明显哈、哦。好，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现象哈、哦？我可能会有两个原因哦。第一个，有些禅众可能他知道，哎，为什么总护法师老是提醒我们说，这个菩提道场要随时维持干净哈、哦？但是回到家里面，因为没有外在因素的约束，所以呢，回去以后就没有动力可以做了。好，在禅堂还有总护法师也是提醒嘛。好，那我可以做一个比方哈，大家就知道为什么会是这样。我曾经在某一个课堂上面哈，应该是福田班吧。然后呢，大家有谈到环保这件事情，那时候大家对环保也很重视啊，尤其是对于塑胶袋啊，对于整个环境的污染造成非常严重的伤害。那我问大家，大家知道这件事吗？然后大家也说，哦，知道，知道，知道。哦，那我就问大家说，好，那我们怎么样来减少这个塑胶袋的使用，让这个环境更好？然后结果菩萨就，哇，很热心哦，就想，哦，我们塑胶袋可以重复使用啊，哎，对对对对，我们外出购物可以自己带那个购物袋啊，哦哦哦，好，那去买东西，我们可以自己带容器啊，哦，非常好，非常好，好，那接下来我就问大家了，请问你出去购物或是买东西会带购物袋或是容器的，请举手。哇，只有接下来没有几个人举手了。哎，很有趣哦，大家都知道这样做对整个环境是有帮助的哈，可是呢，大家却没有这样去做。为什么？你们想过，大家都是因为个人方便了，还有惯性，已经习惯了这样子的买东西方式，还有加上外在哈，就是我们的政府，或是说我们的应该是说我们的地方的这一个政府哈，他们有强制的约束，所以呢，就产生了这样的一个，我虽然知道它有必要哈，但是我拿不起那个动力来做，好，就会产生这样的结果。于是哈，我们这种惯性哈，会用在我们的禅堂一样啊。你在禅堂里面，虽然你也知道这样子是必要的，可是呢，也因为我们的惯性，还有我们的以自我方便为主，所以会把禅堂那种干干净净、觉得必要的那种习惯，就把它留在禅堂里面，告诉禅堂的这些菩提道场说：“拜拜，下次再见喽。”啊，就会有这种情况发生。好，好，这是第一个原因啊。那第二个原因哈，就是有一些人只是跟着做，那总护法师教他怎么做，他就怎么做，他也没有问为什么了，反正就是做，所以他也不知道说到底为什么要这样子哈。好，其实他心里面是可能知道，不一定了哈。好，那我再举一个例子哈，为什么我会这样说？我们僧团哈，在每年大概农历前哈，
农历春节前会为35岁以下想出家的青年男女哦，会举办一个为期12天体验出家生活的生命自觉营。那课程的安排就是大家可能会知道出家人会有的啦，早晚课啦、出坡啦、饭拜啦、戒律啦，这样等等的课程安排之外还有没几天我们他们会安排一堂叫做内务教学，内务然后呢，对很多的这些年轻人来说，他会说什么来这里还学这个东西他会觉得有点可笑哦。然后他呢，他会觉得我是来体验出家生活的，以后搞不好我还当法师为什么来学这个啊？他没有想过这个到底有什么关系，可是这可重要了这是我们出街调心的开始哦。好，那于是呢，我再想想，那年轻人真的不知道这个环境跟修行到底有什么关系吗？其实看别人是知道，看自己是不知道。为什么这样说我等一下还是举一个例子来跟大家说明一下，会更清楚。好，那于是我就对这些学员那一堂课是我上的，内务教学是我上的。那我就对这些学员就先做了一个试验调查。好，那我就让他们看了什么？看了这张照片。其实总共有4、5张那我就称他为一个叫 A 君，一个叫 B 君。好。那我就问在下面所有的学员我说，请问一下我们都这边有2个军队，那我的内务状况，那请问一下，我们都没有参加过这2个军队的战力训练那你透过这样的一个疗房这个寝室里面的状况，你觉得哪一支军队可以保佑我们国家，以及呢保障我们的生命财产安全啊。好，那大家都开始举手了。他们是觉得说内务有什么关系哦？可是对这个的投票很有趣哦。B 军只有一个人投，A 军呢100-200个学员全部都是投 A 军。那我就对下面的学员讲说：“有趣趣哦，你们没有参加他们的军事训练，为什么你们会觉得 A 军可以保护我们的国家呢？”很显然是什么？这个军队有纪律就表示这个军队有战力，对不对？我们不需要去参加他们的军队训练，光从他的内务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哪一个国军队的确可以保佑我们的国家，是吧？很有趣光从他的房间里面的就可以知道了。好，那我接下来嘛，我就会对这些准备想要出家的人再问了一个问题我说你们都要来出家是吧？那在你们心目中呢，你觉得出家人他房子里面房间里面，就是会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不管是你自己想象的或是说，你从影片看来的都好。下面的100个学员就七嘴八舌说：“那法师的东西一定很少哦，法师的东西应该很干净哦，法师的东西应该非常的整齐哦，好像跟一样就讲了好多。那我就再问学员了。”你又没有跟我们生活在一起，你怎么知道我们的环境会是这样呢？然后这个学员就讲了，想了什么话呢？你看看他讲了这样，因为他说出家人清心寡欲嘛，容易知足所以东西一定会很简单很少我说是这样好，然后呢，他说因为出家人都在修行，所以内心很清净所以所处的环境也可以打理得干干净净哦。我说，有道理哦，然后我就跟他们说，你们没有跟我们出家人生活在一起，你真的认为是这样？那为什么觉得他们一定会是这样？
他们点出了一个重点，就是看到那个 PPT 上面所写的吧，心的关系，你会发现，因为心寡欲，就是对于欲望比较少，容易知足咯，所以东西少简单，房子里面的东西就不会那么多了。那另外一个，你心清净，你外在的环境会反射出来，你所处的环境绝对是干净清净的。好，这个呢，年轻人呢，他说他不觉得一定要学内务，可是，在他的心里面却有一个基本概念，他会觉得出家人因为是心的关系，所以呢，会有这样的一个状态出现。好，你看哦，这一些是准备要出家的人他们所知道的哦。那我们来看看好了，高僧大德们呢，对于这个环境啊，清洁哈，是怎么样的看法？我们来看一下哈，我们先来看看舍利弗。舍利弗尊者啊，他把自己的住处维持了一尘不染。那如果发现啊，什么，发现哪里不干净，他就会用脚当扫把把它擦干净。那拖钵的时候，他会用脚代替扫把来扫。哎，你看看哦，所到之处哈，不留下脏东西的。舍利弗尊者，一个尊者啊，哈。他就说，一个真正的修行者住处绝对是跟一般人不同的，因为心的状态不同啊，所以住的环境绝对是不一样的。他就讲，如果你的茅棚哈，茅棚他们是南传来讲是修行的一个地方哈，就称为茅棚。他如果脏乱不堪哦，那你的心就是这样了，大概就是这样的。好，那我们来看看阿姜茶。阿姜茶是一个禅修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老师哈，是南传的一个禅修老师，他就讲啊，佛法的修行住处不大，可以不需要大的，空间小，那但只是很干净。如果一个圣者住在低洼处，这个地方会变成清凉宜人哈，清爽宜人。那住在高地也是一样，这是为什么啊？所到之处呢，必然是凉爽清爽宜人哈。他就讲，因为他的心是清净的，你看哦，他点出来还是心的问题哈。然后接下来，他不随境转，外面再怎么脏，他还是维持遵循着佛法，随时觉察到心的状态，绝对维持自己心的清净。好，那我们来看看阿姜茶还讲什么？他说宣扬佛法，不只是叙述佛法，而是在减少欲望。佛法那么高深。总之一句话，就是要熄灭贪嗔痴的。讲了那么多，还是就是要讲这些。好，如果你懂得知足，并且维持住宿的整洁，你把这一间庄严寺院变成一个庄严寺院，其实把自己的家变成一个庄严寺院也是一样，并不困难啊。负起责任，做好你个人的茅棚跟寺院中心周围的环境整洁。如果你这样做的话，当在家人走进寺院，心中自然会升起宗教情感，而深受启发，从中领悟佛法。我不知道各位如果你试着走到一间寺院里面乱七八糟你会想进去吗？我相信很多人会到寺院会觉得寺院清净宁静会让他的心能够安定下来，都是因为这个净教，所以会让人感到安定哈。这个环境是很重要的，这个净教是很重要的哦。好，那如果一个寺院里面乱七八糟嘛，我在开玩笑哦，就是说菩萨人会讲：“哎呦，这个法师修的是什么法哈？”我告诉你啊，修的叫乱无章法，乱七八糟的啊。所以这个环境到底重不重要？大家可以深自思维好，我们再来看一下圣严法师，他对于这个环境也有所开示。他说，修学佛法的人内心的清净是很重要可是环境的清净也同时重要。他不能只自己关起门来修行独善其身的。如果释迦牟尼佛这样的话，那我们还有佛法可用吗？所以呢，
修行禅法的人而言哦，内心固然清净很重要，那环境清净也重要。那法鼓山的理念是提升人的品质，建设人间净土。那提升人的品质是从每一个的人格修养做起。那建设净土是要把每一个的人格建设起来，同时也要帮别人这样子的一个人格建设起来，人格啊，人间净土就可以实现了。所以，我们修学佛法、弘扬佛法，不能够只有仅仅把门关起来打坐，叫做心清净啊。我们应该从人心的纠正、环境的清洁做起，然后照顾自己的行心，照顾大家的环境，这才是一个禅修者的基本态度哦。如果仅仅做到内心清净而不照顾环境清净，结果环境中的垃圾越来越多，最后我们会生活在垃圾堆里面。那是不切实际、不负责任的人，哪会有优良的人品呢？好，所以师父讲哦，师父就会要求来学禅修的人，一开始不可以在脏乱的房间里面打坐。啊，如果环境中的空气污浊，东西放得横七竖八的，打坐时候心一定不会宁静。这就是为什么进到禅堂之后呢？要让大家随时保持你的菩提道场是整整齐齐，所有东西呢都要物归原位，要简单。好，那这样子打坐的时候，心才容易安定。这个就是一个境界。好，他讲哦，那师父有师父也讲哦，可能会有人说，哎，不是心净国土净吗？哎，是没错哈。这是源自于《维摩诘经》的"随其心净，则国土净"，意思是说，我们心中若是真正清净，没有烦恼，这句话真正清净哦，那我们看到世界就佛国净土。可是，当我们的心还没有真正清净以前呢，这句话是昧于事实。我们因为我们的心还没有真正清净啊，那你不能讲说我心净国土净啊。好，那所以呢？啊，我们看后面哈，所以师父会想说，希望诸位菩萨来到龙禅寺打坐哈，或是说来到我们寺院打坐，可以要将我们这个龙禅寺的禅修精神带回家，不仅仅是一星期啊，或是一周一次嘛哈，2个小时的简单朴实清净生活而已，也应该要把平常生活都跟在龙禅寺一样，这就是我跟大家讲的，你要把禅堂里面这样的一个境界，延伸到你的生活里面又去啊，像这样修行才能够延续。好，这样大家看得清楚吗？好，那佛陀呢，对于这个是不是也有一点点看法？我们来看看佛陀怎么讲哈。好，哎，佛陀他有讲。哎，凡扫地者有五种胜利哈，有一种五种好处。第一个，可以让自心的清净没有烦恼。哎，扫地可以扫到没有烦恼，哎，这那个周利盘陀伽的故事应该大家都听过吧？啊，扫到开悟了啊。那第二个，可以让他人的心也跟着清净没烦恼。刚才不是讲吗？如果我们把寺院打扫干干净净的，很多人进到寺院来以后，他心都会都安定下来。突然之间都清净了，会让人家欢喜的。好，那第三个呢是诸天欢喜，哎，这些护法神呐、啊、也看了会很开心的，会喜欢呐、啊、你这个爱好清洁的人。第四个持端正眼，喜欢扫地的人呢，种下来世会长得漂亮、端正的善因，哎，很不错吧？啊，环境也清净，心清净的人一定长得漂亮嘛。好，在第五个呢，喜欢打扫的人呢，命中之后呢，会升到天上去的。哦，最起码还会升天了啊，只有五种的利益。佛陀他是这样说的。好，那这些是我提供给大家参考，就是高僧大德怎么说的哈。那我们来看看日本啊，我们知道日本啊，对于环境的清洁啊，都非常的重视。那我们来看看日本啊，他们对于脏乱人士，他们所统计出来有十大的共通点，那大家来看看哈，你落了几点哈？我来看那第一个，容易迟到。
如果常房间脏乱的人，会有一个容易迟到的毛病。第二个，临时抱佛脚，事先哦，就什么事情都没有想先想好啊，都是匆匆忙忙的，迟到也是匆匆忙忙的嘛。第三个，对擅长不擅长的事，集中力会差很多。哦，检核一下看看。第四个，不擅长考虑事先优先顺序，临时抱佛脚怎么考虑？怎么可能会考虑优先顺序呢？哪个先做，哪个后做都不知道的哈。第五个，当然是计划性是零，做事情是完全没计划的，想到什么做什么。好，那第六个非常有个性，挺有个性啊。然后第七个呢，绝对不做自己无法接受的事情，他有很多理由啦。那个为什么不能做这个不能做的？总之一下就是很有个性啊。好，那第八个他会十分的怕麻烦。好，第九个呢，就判断会十分的迟钝。那第十个个性就会非常的粗枝大叶了，粗线条你就要做什么哈？擦个地，如果扫个地板哦，只有看到大的小的都看不到，因为那心粗嘛，没办法。好，这是一个脏乱的人是这样的一个共同特点。好。那借由以上这样简短的大概说明之后，我们大概心里面，应该会有一点点感觉，原来环境跟心啊是这么有关系的。好，那我试着呢，就从修行的角度来跟大家谈一谈，就是内务整理跟修行之间的作用是什么，来跟大家说一下。好。第一个可以锻炼心智，调柔心性。诶，有趣哦！少整理内务可以锻炼心智，调柔心性啊。这句话，末法众生以心生法很难，只有以法生心。借由外在事项的规范来约制我们随性散漫的心，透过整理内务的过程，调伏焦躁，扫除自己的毛病习气。诶，这句话很重要哈。末法的众生以心生法很难，那些圣者呢？他是以心生法，他自己的心清净，反映到外面的环境都很清净。可是我们已经没办法，我们必须借由以法倒过来，用外面的环境的清净干净把它维持好以后，回过头来让我们的心也会如此。所以我们必须倒过来以法生心。那所以说，我们必须借由外在事项的规范来约制我们那个很随性的心想怎么样就怎么样那个心，所以必须要用这样的方式来进行。透过整理内务就可以锻炼心智，调柔心性了。好，那我们再来看看，跟大家分享一个扫地歌哈。为什么扫地这么好呢？好。看看这首扫地歌：扫地扫地扫心地，心地不扫空扫地。人人若把心地扫，无明烦恼皆远离呀、扫啊扫地啊，要把心里面的烦恼都扫掉了啊，那我们的烦恼就远离。拿起来扫地扫地扫心地，心地不扫空扫地。人人若把心地扫，人我高山变平地。你的烦恼都没了，你跟别人还会起什么冲突吗？所以彼此之间的那座高山呢，就可以怎么样去除了，就可以变成平地啦。啊，扫地扫地扫心地，心地不扫空扫地。人人若把心地扫，世间变成清净地。如果你我都扫心地的时候，世间不就变成净土了吗？然后扫地扫地扫心地，心地不扫空扫地。人人若把心地扫，朵朵莲花开心底，这人间的净土就呈现了。大家呢都在莲花上清净的净土上，所以扫地有这样的好处哦。好，我们来看看第二个。
扫地呢可以放松身心，内务是整理自我内心的事物啊，使我们内心变得井然有序，能够减少内心的负担，不再焦虑不安，身心就能够放松了。为什么不能放松？找这个找不到，找那个找不到的啊。然后呢，刚才有讲啊，没有就是常常临时抱佛脚的哈，自己焦虑也让别人很焦虑啊。所以呢。这个内务啊，透过内务的整理来整理我们内心事物，让自己能够变得井然有序，就不用那样子常常会觉得，哎呀，怎么会缺这个缺那个？啊，你有时候自己觉得说自己还好，可是没有想到你也会影响到别人嘞，尤其是共事的时候，会让后面的人很难很难做事，很难跟你配合。为什么？那、啊、你常常都是临时抱佛脚，时间到才给东西的，那这样子人家后面的人怎么做事啊？啊，好，第三个，收摄身心，培养定力。好，我们借着这四项上的规矩，持守身口意自然收摄，不放逸，不调举，则念念清楚啊，自己就做得了主，心能够安定当下，定境自然现前。好，这个怎么说？比如说你在禅堂哦，因为总护法师一直提醒啊，要把自己的菩提道场整理干净，所以只要你一碰到这个菩提道场，你自然就会怎样想到这件事情，心就收摄起来了，而且把它整理好，那时候你的念头就很清楚了，而不是跟着不知道跑到哪里去，所以心能够安在当下，那渐渐的定境就会自然在前面现前了。好，我们来看看第四个。培养惜福爱物的感恩心，我们借由内务的整理过程啊，要学会呵护我们受用的物品，并且在呵护的过程中长养自己惜福爱物的感恩心。我们东西多到什么情况？买了都没有用它。我们不是说物尽其用吗？可是呢，我们常常都是怎么样？需要的不多，想要的太多了，所以呢，买了很多想要的东西堆积起来，然后呢，都没有用它，根本就没有好好的用一个物品，那我们可以透过这样整理去知道说，哎，我们的这些物品，那我们怎么去好好的用它，而且对这些物品要起感恩心，这些东西来之不易啊。哪一个东西不是一分一毫都是我们辛苦赚来的啊？好，那这些呢？跟大家分享一下哈。好，我们来看看下一个是什么？行动方法。前面讲了那么多哈，如果不做也是没用了。好，那在做之前哈，还有几个问题一定要先解决。要不然呢，这个行动绝对做不起来。那我先让大家看一段小影片哈，让大家看一下，那个很有趣哦。很多人哈都会犯这个毛病，你看你有没有？那先讲一下这个影片里面介绍一本书，那这本书就先忽略，但是我会介绍它里面的观念。好。我是大脑门儿，今天的视频啊，我要先带你见识见识我家里收藏的那些宝贝。比如衣柜里的这件 T 恤，去年双十一秒杀，结果我穿上去呢又肥又大，我又懒得换，这都半年了，一次都没穿。还有冰箱里的这一大桶健身用的蛋白粉，前年搞促销一下买了2桶，结果只喝了1/3，剩下的这一桶早就过期1年多了。鞋柜里的这双慢跑鞋，看这里，这是2008年我在北京奥运会做志愿者时候的装备，到现在已经在鞋柜里躺了快10年了。还有客厅里这台买了5年，一共就用了10分钟的踏步机。卧室里这一堆还是初中的时候买的，到现在也没读过的书。厨房里每次点完外卖都留着，但到现在。一直用不上的餐具，就为了装下这堆宝贝啊！我买了一堆的收纳箱，比如这个、这个和这个，还有这个。然后我就发现啊，每买一个收纳箱，它就会很神奇的立刻被塞满。好吧，如果你和我一样，是不是也被这些堆成山的破烂们烦得不行不行的？所以今天要和你分享的这本书，就是来拯救你和我的。
就是这本《断舍离》，作者山下英子是日本著名的杂物管理咨询师，专门帮别人整理房间。而他的这本《断舍离》可就更厉害了，很多人按照书中的方法整理房间之后呢，家里都发生了神奇的变化。他们的客厅从这样变成了这样，卧室从这样变成了这样，而厨房从这样变成了这样。怎么样，如果有这样的家，那根本就不想出门啊。如果你也想让你的家、你的宿舍或者你的小窝变得如此清爽的话，那么我就用3分钟的时间把书中的诀窍偷偷告诉你。听到这个秘诀呢，不知道你的反应是不是跟我一样啊，没用的东西我家里东西都有用啊。比如这件衣服虽然买大了，但是没准过2年我长个儿了就能穿了呀，扔了多可惜啊。这个纪念品是我初中同学送给我的，虽然我已经记不清他叫什么名字了，哎，他是男的还是女的来着，但真的很有纪念意义啊，扔了多可惜啊。这个踏步机虽然我不用了，但是以后我有小孩了，可以让他用啊，是不是？他敢不用我揍他，扔了多可惜啊。而当我看完这本书之后，我才恍然大悟，为什么自己什么东西都不舍得扔呢？问题出在这儿。首先，我之所以扔不掉，是因为心里总想着这个东西还能用，而正确的想法应该是这个东西我想不想用，只要我不需要那就扔掉。其次呀，把注意力放到现在，只要现在的我不需要，那该扔就得扔。不合身的衣服扔掉，根本不看的书送人，早就不穿的鞋子扔掉，纪念品扔掉，用不着的一次性餐具扔掉，不用的踏步机卖了。如果你终于下定决心要开始扔东西了，那么问题来了，到底该怎么扔啊？反正我呀，每次看到家里到处都乱七八糟的，我拖延症就犯了，算了，明天再扔吧。然后就明日复明日，家里变仓库。而我读了这本书之后呢，就学到了一个非常有用的小方法，就是啊，从小的地方开始扔，比如你的衣柜啊。咦，里面衣服太多了，还是好麻烦。那或者你的一个抽屉呢？算了吧，抽屉里一堆东西呢，打都打不开。那从你的钱包开始总可以了吧？哎，这个可以啊。给大家看一下我的钱包哈，这么老厚，里面都什么东西啊？去吃麦当劳的发票扔掉，没用的打车票扔掉，还有根本不知道是谁的名片为什么会在我的钱包里扔掉，还有这么多张早就过期的购物卡一直在钱包里搁着扔掉，还有这个啊，这个不行。整理之后我的钱包就已经非常的清爽了。学会了扔东西，那还只算学会了一半，而另一半就是啊，你得学会少买东西，否则你买的比扔的还多，家里早晚还得变仓库。那怎么样才能少买东西呢？作者就在这本书里啊，通过多年的房屋整理经验总结出来一个非常受欢迎的方法，叫做5件原则。就是说呀，同一个类别的东西最多只保留5件，多了的呢就扔。比如夏天穿的 T 恤最多留5件，你多买一件就得扔一件。同一季节的鞋子最多留5双，包包最多5个，零食最多5包。这样呢，你的物品啊就会像新陈代谢一样流动起来，而你呢就会成为那个永远只用最好的5件东西的最棒的自己了。好了，关于这本断舍离就先说这么多吧。按照书中的说法啊，断舍离是一种不用收拾的收拾法，因为你把没用的东西都扔了呀，自然也就不用收拾了。最后呢，如果你还想知道如何正确的摆放家里的物品，或者让你的家从那个乱七八糟的杂货铺瞬间变成高大上的奢侈品店的话，那么就请关注我的微博大脑门，并且私信回复断舍离3个字，或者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好，大家看完以后觉得很有趣哈，哎，会觉得好像看到自己的样子啊，就是在家里面你为什么有这么多的东西哈？基本上应该是跟这个影片中的菩萨哈一模一样，太多舍不得了，太多可以留了，所以呢就留了，把家里当仓库了哈。啊，留到后来不知道房子是给人住的还是给东西住的都已经搞不清楚了。好。那这个里面呢，有提到一个很有趣的观念哈，那就是讲到断舍离啊，断舍离。那这个断舍离哈，是日本的一个杂物管理专家哈，叫做山下英子。他为什么会有这个观念呢？其实他是透过到高野山寺院哈，去看那个修行僧侣的生活，他看到他们的对于必需用品的使用态度。然后原来他们是这样用用品的哈，所以作者呢才有所才发现说原来是这样子，我们必须把加法的生活转变成减法的生活的重要性。我们以前都是缺这个的嘛哈，那其实不应该是这样，是我们应该是要用减的生活方式来过日子。那以最后呢，它引申出什么？斩断欲望，离开执着的断行、舍行跟离行的修行哲学。我们来看什么是断。
断绝不需要的东西。刚才我们讲啊，师父也常讲一句话，我们的需要的不多，想要的太多。其实我们要断绝那个想要，也就是不需要的那个东西，要断绝掉啊欲物。其实那个不需那个想要的太多，那个想要就是一种什么欲望。那我们修行不就是要斩断这个欲吗？欲望吗？那我们就可以从我们的日常生活里面这个欲望哈，买东西的欲望开始来断啊，实行断。那这样子对你的家里的整理绝对有帮助。舍去多余的物品哈，废物啊，刚等一下会讲哈。那就是有一些东西真的已经放了很多年，从来都没用过了，物尽其用，送给别人用也很好啊。好，那在不断重复的断跟舍到最后呢，得到的状态就是离，好，脱离对物质的这种执着，就可以脱离掉了。可是呢，刚才有讲到，但是我们在执行的过程当中啊，就会难免遇到各种陷阱哈，例如舍不得啦，下次还会用上啦，好，或是惜福啊，让人感到两难哈。那断舍离的作者啊，他特别提到，断舍离跟单纯的打扫整理不一样，不需要用好可惜哦，或是还能用吗？不能用吗？为思考重点，而是要问哦，这个物品现在适合自己吗？也就是说，这个主角啊，不是物品，而是自己，主持呢永远是自己，时间轴永远都是什么？现在。那现在对现在自己来说，真的用不上，那就尽管放手吧。现在不放，那未来要放的东西可多了。好，那选择需要的东西，当机立断哈，才能让你的未来人生不再受到多余物品的捆绑。这么多的物品，难道你不用处理吗？啊，希望大家透过断舍离来体会什么，并非心灵改变的行动，而是行动为心灵带来的变化。只要行动，心灵呢就会跟上脚步的。那这个呢，就是断舍离所带来行动变貌不可思议的地方。好，这个是以上哈，我对于这个内务整理哈所介绍的方法啊。那我们来看看最后的师父呢，他对于环境这样子的一个还有什么样的开示哈。师父他有讲到说，环境是我们的镜子，心是我们的老师，扫除正是一种修炼。佛法谈自尽其意，并不是要我们追求遥远的他方净土，而是当下身心的清楚自在。每天透过简单的打扫动作，就能够有所启发，建设人间净土的理念是可以实践的，但也不是那么容易完成，要靠我们每个人从自己的内心跟生活环境做起。我们谈要建设人间净土，如果你自己的生活环境都不是一片净土，那怎么去谈建设这么大的一个净土呢？所以必须要从自己的内心一直到自己的生活环境做起。那要怎么做呢？要经常的保持整洁、清洁、清净、简朴、少欲、知足，这个世界才有可能一点点、一点点的转变成净土。好，这个是圣严师父啊，对我们这个环境的开示。好，那我来个人呢做一点行动的分享哈，就是说我个人是怎么样来整理哈，一个空间啊，或是自己一个库房哈。那我们来看一下我大概是怎么做。我在做之前哈，比如说我决定整理一个事物库房，或是整理一个。你们是有房间的，对我来讲，我们很多人住在一起的，没有什么东西好整理的。那可能是整理一个仓库啦，你们会可能整理一个小小的车库或是哪里都可以。那要整理之前呢，你们先决定有一个可以暂放整理物品的地方。好，就是等一下我们整理的时候呢，会把这些东西先移到那里去。好，那所以你必须决定一个可以暂放物品的地方。好，那决定之后呢，我们开始要整理了哈。那我们先
开始对整理的物品，我们要确认这个物品现在适合自己吗？就是刚才我们在影片里面所看到的，你在把这些物品哈，一件一件拿出来，比如说你现在整理衣柜，或是整理一个抽屉也一样，在整理的时候，一件一件拿出来，你要确认，哎，这个东西我现在用得上吗？可以不可以用啊？好，那之后呢，我们再来看看。如果说你确定这个东西是适合你使用的，好，现在使用，记得哈，不要有了舍不得啊，哈，可以怎么样怎么样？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根本可以不用整理了，你就直接保持原状就好了了，哈。那你就要知道是不是适合整理的。那我如果确定这个东西是适合自己的物品，现在用的物品的话，那你要拿去暂放地方放的时候，你先心里要知道说，哎，我要先把它放在哪一类物品，哪一类哈？比如说你是整理文具库房好了，那你说，哎，这是纸类的，那我先放在纸类这个地方。然后呢，笔，好，笔类的我把它放在哪里？或是文具用品类放文具的那种工具类放在哪里？好，就把它分类好，都放在暂放的地方。然后第四个，留着再检视，就是你从库房里面拿出来东西，一定会有一些叫做不需要的东西了哈。那这些不需要的东西，你可以丢掉，或是呢当成资源回收，或是呢甚至你把它打包起来，把它送给别人哈，当结缘品。所以在你暂放的地方呢，还要有一个地方就可以放这些准备送人的东西哈，把它放在另外一处。好，那接下来呢是做什么？将分类好的东西哈，如果说你把这个要整理的地方，所有东西都通通拿出来，一定要通通拿出来哦哈，要不然说整理一半，要么要整理就要把它一次整理干净哈，把它拿出来。然后整理完之后呢，也分类完了，就是把它放在我们暂放的地方，都已经分类好了。好，你就会看到，哎，可能东西真的少了一半以上哈，因为有一些都已经变成资源回收或准备当成垃圾。好，那我们再看一看我们这些已经分类好的东西，如果你依照你的使用习惯需要再细分的话，那你再把这些你本来分类好的东西再细分一下。好，那细分完了之后，你会发现，哎，有些东西可能需要用整理箱啦、整理盒啦，或是一些收纳的东西，把它规整起来比较好，放到柜子里面去。那你就用现有你周围环境里面有的东西哈，然后呢，去把这些细分出来的东西，再把它一个一个的整理好，好，放到那个盒子里面。好，那记得不要再去买了哈，尽量用现有的东西来处理。好，好。然后之后呢，将整理归纳好的东西呢，放到恰当的空间上面去。好，那也就是说，当你把这些分类细分好，已经分类好、整理好的东西要拿回去放的时候，再依照你的个人使用习惯，看要放在哪一个层架上哈，就把它放好。好，那你刚才原来要整理的那个地方，可能有10个柜子被空出来了。当你再把东西放进去的时候，千万不要再使用10个柜子了。好，那你就精简的使用，不要用到5个，一半这样很好。好，最多在6个，要让这个空间腾出来，用不到的这些箱子柜子可以拿到别的地方去使用。好，这样子就很能够达到房子里面物品的精简。那渐渐的，房子里面就会看起来很清爽。好。这是我个人对于这个方法的使用。好，还剩下一点点时间，我很快速的讲禅堂的另外一个提醒哈。我们禅期里面另外一个提醒就是，总护法师会讲，哎，禅众们，请将动作放轻啊，放慢啊，走路关门啊，用餐啊，移动椅子，请减少碰撞的声音，对不对？好，那其实会这样做哈，是在禅定的里面会这样做，其实是为了避免，就是干扰到别人的修行或是休息，哈，其实是彼此互念啊。那但是最重要一点就是，会让我们保持正念正觉正知哦。
如果你仔细观察过你自己的行为举止，你会发现你很多都是惯性的动作。哦，你要是惯性的动作，你的心啊，通常都没有在那里的啦。那大家你不要小看这生活中哦，随时保持觉知的重要哦。除了觉知可以让我们清清楚楚知道我们的所作所为、起心动念之外，日积月累啊，这禅修的功夫啊，就会因此而培养出来。那现在呢，洞中禅啊被大力的推广，那就是因为现代人忙哦，忙到都没有时间可以拿时间来静坐哈。如果我们可以利用我们平常这样子的一个时间哈，行住坐卧哈，在洞中当中的来练习的话，那即使你没有安排出一个禅修静坐的时间出来，但是我们还可以依照哦，身在哪里，心在哪里的这样禅修的，洞中禅的禅修原则，来把追逐外缘的心拉回到自己的身体上面来。好，那渐渐也可以达到收摄身心的效果。好，那所以呢，身在哪里，心在哪里，这个洞中禅难不难？不难哈，可是呢，有趣的是难在什么地方？妄念会比我们的什么正念还要强，所以呢，我们会是动作照做，然后呢，心跑到外面去玩了，身心分离啦。我常开玩笑啊，就是说心中的念头啊，都比身体的动作要精彩有趣，所以呢，我们的心呢，就怎样放下动作追逐念头去了，好。那有什么方法可以作为辅助跟提醒，让自己觉察自己的心，能够回到当下呢？有没有想过啊？身在哪里，心在哪里，已经够简单了，可是还是没办法。有什么方法？我告诉大家，可以用一个方法，就是声音，用声音的标题，用声音来提醒自己，身在哪里，心在哪里。哎，你会想说声音什么声音？那等一下我跟你讲哈。好，你试着想想看哦。当总护法师跟你讲说："哎，禅宗们将动作放轻啊，放慢啊，这样子讲的时候，"哎，你会注意力会放在哪里？放在哪里？放在你的动作上，对不对？还有那个声音上，要去把它放小声嘛。所以你会把这个注意力放在声音啊，我怎么样做动作才能把声音做小？所以呢，你会很注意到自己动作的进行。那这时候你的心跟你的身体有没有在一起了？有哦，就放在一起了。那这个方法也很好用哦。可是我们菩萨们很有趣哈、哦，真的离开禅堂以后，除了自己的行李之外哦，通通都放在禅堂里面，都没带回家了啦。哦，很有趣哦，教的全部都留在禅堂里面。好，那我今天说明之后，如果你觉得不错，从现在开始可以试着。在你生活中的惯性动作之前，哈，惯性的动作之前，加上一个让声音小一点的提醒。我刚才不是讲吗？用声音来提醒我们，哈。比如说你要上楼的时候，这是一个惯性动作，我们可以心打妄想，我们都还可以上楼的，是吧？那我们如果是在上楼之前告诉自己，让声音小一点，哎，在关门的时候，我们想说。把关门的声音小一点。我们如果说把身在哪里、心在哪里，这个提出来好像没有那个力道哈，没有那个力道，因为好像着不着边哈，不知道到底我的心回来了没有，也搞不清楚。可是如果用声音，声音哈，绝对可以提醒你到底心有没有在上面。所以你关门的时候，你说："哎，让关门的声音小一点。"哦。如果你把这个句话让声音小一点的提醒一提起来的时候，你的心呢就会拉回到你走路或是关门的动作上面了。那这时候你的觉知就会在你的惯性动作上面呢，就怎么样起了作用。好，那这个好不好用？告诉大家哈、哦，非常好用哦。好，你在什么地方可以用呢？比如说。除了上楼梯、关门呐、啊，那、啊、你洗碗盘的时候吧，这个最容易轻轻空空的地方哈、哦。如果你在洗碗盘呢，告诉自己让声音小一点，哎，你的动作都会放慢、放轻哦。好、哦、啊，
啊，如果是像我们以前在生团洗的东西都是不锈钢哦，那个不会破的哈、哦、啊，大家的动作特别大。如果是瓷器的话，我看大家都反而比较轻，手比较轻一点，因为它怕破掉嘛。那现在我们就用声音来提醒，让声音小一点，哎，你的动作就会轻一点，然后跟身心就会在一起。还有另外一个什么，跟人交谈的时候，也提醒自己，让声音小一点，啊，让声音小一点。拍抽屉可不可以？可以呀、啊。哎呦，你的生活里面太多东西弄出声音来。你都习以为常，根本都没有注意，只有这样子而已。太多地方可以用了，还有哦，甚至你喝茶时候放下杯子的那个动作，还有你讲电话挂上电话筒，我看到很多菩萨在挂上电话筒哦，那个电话筒简直是用摔的啦，不是用放的。你不相信，你去观察一下你自己哦，因为声音对你来讲好像不存在。所以没有知觉了。如果说你都连这么维系的地方哈，都拿来练习，你算一算有多少地方就可以拿来练了。啊，那假如我们能够善用这种小方法，用声音来提醒自己的话，那一点一滴的练习哦，你不要小看哦，几十年下来以后哦，你的修行温度绝对可以提升，绝对可以提升的，因为你的心都随时都。因为你行住坐卧当中这些动作太多了，这些这么多的动作里面你都用心了，你说你的心的修行温度不会提高吗？绝对可以提高的。所以为什么菩萨都讲说修行不得力？这是放过太多这些可以修行的地方了。所以劝谏大家哈，多利用这些地方来修行，对你绝对有好处啊。好，最后我们用老子说的一段话来跟大家做结语。啊，天下难事必作于易啊，天下大事必作于细。世界上最复杂的事情啊，必须从最容易的地方着手。要做大事，必须从细小处做起。哎，所以你要做大事哈，你像修行有成就，你也要变小处着手啊。你要从小地方做起啊，你不要想说一下子要登天的，不可能的事情啊。啊，然后呢？禅并非是什么高深的东西，就是生活的本来，不离生活的本分。你把本分是做到极致啊，就能够体会禅的妙用啊。所以是什么？禅不离生活的这句话，大家用讲的而已，可是并没有落实在生活。是为什么带着大家来走生活的法器？是因为要跟大家讲说，法就在你的生活里面，你不用。那什么时候用呢？好，那我今天呢，生活的法集第一这个单元，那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感恩法师的开示，相信大家也很有收获。那么现在我们可以留5分钟给大家提问，如果大家有问题的话，行，好好。阿弥陀佛，好，对，请教法师一个问题哈。那个有的时候像断舍离，当然这个是，就是说对初，修行者哈，当然是，最好是用这样的初修行者是最好是这样的态度哈。那有的时候有些人又因为断舍离，好像又起了一些烦恼，比如说东西多的时候，他又好像也有，好像人家说有那些洁癖呀、啊，或者是怎样的哈。那这又是一种烦恼，但那是不是比如说好像，比如说我们看那个。好，一个农，我们现在农禅寺的造景来讲，有的地方它就是很简单，但有的地方呢，它为了接引大众，比如说那个花圃呢，就有各式各样的鲜花，那是不是其实只要把握这个，就重点不在于多或少，而是说，只要是保持它整齐清洁，那这样就可以了，就是说也不会因为它多而起烦恼，也不会因为它少而起烦恼，也就是说，不一定说一定要少。或是也不一定要多，而是说，看看这个需求，环境需求是怎样，就是怎么样。但是这个原则上还是整齐清洁，是不是这样了？哦。基本上是这样子了哈，但是我们所谓的多哈，是多到什么程度，是因人而异，对不对？是吧哈？所以基本上我们还是要强调，第一个就是你的欲望，你这些东西留下来是自己需要的吗？还是我只是想要留它？好，
那这个地方一定要检核，然后看看是怎么样。那如果说基本上如果说东西把它整理的干干净净整整其实是没问题的啦哈。那就像你说花也是插的那么，可是哦，那个花是插，它是有目的的，这个时候是我要供佛要这样子用哦，好，可是当法会完了之后它还是会卸下来的，哎，哦，所以我觉得这个多呢可以，当然是可以因人而异，好，比如说有些人身体就是比较怕冷，那他的衣服就是比别人要多，你不能用你只能五件啊或者几件来讲，即使是佛陀在制定三衣的时候，他还是允许有一些病或是老的出家人他可以多一些衣服的，好，所以我们可以用自己的心来检核到底这个量到底是不是 OK， 用自己的心来检核就可以了，好， OK， 这样可以了吗？OK， 谢谢法师，谢谢法师开始，感恩。哎，谢谢，感恩啊。好，那我们今天就问答就到此，然后请法师带领大家回向。好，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普愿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好，今天到此结束，谢谢大家，阿弥陀佛。